另外一个很特别的案例就是爱沙尼亚。可以问一个问题吗？是不好意思，就是继续留在爱尔兰。好，OK，不好意思，时间有点多，飞机还没起。对，就是刚才讲到说，因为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决策点是说，他们决定要引进外资，然后来取代，比如说英国原本对它的影响力。可是但一旦就是说，我们想要自由引进外资的时候，因为既然你是自由的话，那表示所有的钱都可以进来。所以当某些人对你怀有，比如说不怀好意的时候，其实举例台湾来讲，就是大陆，就是说大陆现在钱最多。那因为你要自由引进资本的时候，你怎么样确保说你进来的东西是？比如说，我今天大陆可能就是80%的，因为全世界我在大陆不只是对你台湾，包括对台湾、对全世界的美国、欧洲，他都到处去撒钱。那这个东西他们要引进外资的话，就是说，当一个人对你不怀好意，他就有可能，因为既然你要过来的话，那有可能我就是用钱进去里面。那如果我们要预防这件事情，那也许我们就只能用审查。可是，在做审查这件事情的时候，就会变成说，它就不是真正的自由，就是说，因为它就有某一些比如说这个审查的机构不管是什么，就是可能今天也许是国会，那也有可能只是某部分的技术官僚这样子。那因为你用这样的审查，那就里面我在想，会不会就有其他的，比如说人谋不臧的问题这样。好，我懂了。对，就是说，因为你今天就像我们讲说，今天讲出版自由，那问题出版自由，如果说相对于出版审查，就是说，因为你只要去审查一件事情的时候，你就有可能带有某一些偏见，或者是说某一些，就是因为你的决策点就只有在这么小的区域里面，这么小的圈子里面，对，所以说你在做所谓要让引进外资这件事情，可是又相对于说因为你是要巩固说你自己国家的经济独立，那你明明知道说你的大敌就在外面，但是如果我们要把大门打开，你就很难去防止说外面这些人冲进来的全部都是友善的人，而可能进来的全部都是想要吃掉你的人，这样。就是他们怎么样？就是即使在台湾，我现在其实也会很疑虑的是说，我们怎么样做好这件事情，这样。对，我懂。对，那其实刚好，我觉得这个案例它最大的一个特色在于说，其实他们在就是说对外做开放的时候，或者说加入 WTO 之后，对，然后其实他们第一个，他们是引进国际的规则，就是我规则不是特地为哪个国家去设的，对啊，这是说我这个规则是全世界一起适用这样子，这就是基本的一个贸易规则，对啊，或者说这个基本的一个会计原则，它是引进国际的原则。然后再是说，其实这些独派政权，对，就不要说独派政权，就是反应比较反应比较激烈的人，他们在这些自由贸易之前，他们包括部长，其实到美国非常多次。然后其实我们会就了解说，其实美国有非常多爱尔兰裔的移民，这些爱尔兰裔的移民很多是共和党的支持者，他们就从那个时候去鼓吹那移民说，你是能够鼓吹美国对爱尔兰投资这样子，对啊。那其实二战刚好也是一个转捩点，就是从英国的一个全球经济霸权让渡给美国的一个过程这样子，对。那所以说英国那个时候刚好是处于一个衰退的状况，对啊。那只是说它还是比爱尔兰强。然后如果说那爱尔兰这个时候很聪明，他把美国的移民社会串联起来。以前爱尔兰裔的移民，他们就是不断的积极投资爱尔兰这样子，对啊，然后去鼓励说，甚至说，在爱尔兰的社区里面有很多爱尔兰制的产品，这在当时的文献里面都有找到的，对吧？那所以说他透过这种，比如说国际权力的一种转移的过程里面，把美国势力给拉进来这样子，对吧？变成说两股势力，英国和美国，你在爱尔兰里面冲撞，你觉得英国绝对冲不赢嘛？对啊，所以英国为什么接下来他会主动提出自由贸易？就是说，我觉得我就放弃了，我就跟你对等了这样子，对吧？那你提到中国案例的时候，我觉得它是一个该怎么讲？我们刚好遇到是中国崛起的时候，所以说其实台湾的处境比爱尔兰更艰辛这样子，对啊。那其实我本身来讲，审查这种东西在国际贸易原则里面是 OK 的。比如说你是因为国家安全，因为卫生问题。甚至因为文化因素，你要设计一些非技术性的贸易障碍，这个是 OK 的，对。只是我们都没有运用这3个原则，对啊。如果今天我们把粮食视为是一个国家安全的因素，把粮食视为是一个保护环境、保护水的因素，把粮食视为是一个就是说它是一个农村文化的因素，其实你要设贸易障碍，对农业设贸易是 OK 的。欧盟就已经在这样做了，对吧？欧洲就已经在做啊，他们说你要有自然农法的一个产业的时候，欧盟是有权利给你补贴的，而这个补贴不受限于我们所谓的自由贸易原则或者 WTO 原则，没办法，当自然环境比贸易的重要，这是一个价值的取舍，对吧？但在台湾的话，我就说为什么台湾得 GDP 正方面，就是当你把农业变成数字，然后数字然后你开始算农业的关税，就是那么高，30几%，对吧？
那我在谈自由贸易的时候，那我是不是砍个20%，砍个10%就好了？当你把一些事情你都用数字去做考量的时候，没有去考量到这个国家的背景，没有考量到这个产业的对产业没办法用数字去算出来的影响力，对吧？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这个产业好像消失没有关系，对吧？那这个我觉得是台湾台湾可以去学习的部分。所以我觉得你刚才提到这个审查这个概念很好，但是我觉得审查跟自由贸易原则它不见得是违背的，对啊。那其实以爱尔兰的例子来讲的话，它其实最后它有用一些英国有设一些，它在自由贸易里面还是有设一些卫生检疫的部分，比如说牛肉进口到英国，你还是要符合一些规则这样子，对啊，不见得是没有审查这一块，还是有的这样子，对啊，对啊。然后其实爱尔兰人他们也希望说，他们甚至是他当时引起最大争议的一个政策就是说农业关税减免，就是对全世界对啊。然后当时爱尔兰的农民全部跳起来，说你是要把大家逼走是不是这样子？那事实上政府他是希望说，透过我引进外国农业的时候，你爱尔兰不要再去种你不擅长的那些作物了，对啊，你不会种麦，你的土地就是不适合种麦，为什么你去发展轻工业？你还要继续种麦，那不是浪费你的人力嘛？这样子，对啊。那其实变成说，你自由贸易跟产业政策是要做搭配的。所以今天为什么这个 Cambridge Taker 它的一个经济百倍数是成功的？因为它不是只有谈自由贸易，它谈的是背后我应该导引什么外资投资什么产业，才能带动爱尔兰的就业，才能让爱尔兰的经济基础从农业转型成轻工业，然后到最后甚至是下一代政府它可以管资讯业这方式去发展，变成是一阶层一阶层这样爬上去。其实爱尔兰他们有在做这样规划，不是单纯是说做开放而已。那其实今天我回过头来，刚才讲到中国大陆这个例子，其实中国大陆中国这个例子，我们看到说，其实我们刚刚谈 A 法的时候，并没有谈到说我们背后这些产业该怎么去做调整，甚至是连之前在2000年加入 WTO 的时候，我们也没有谈到说我们的农业怎么去因应 WTO， 我们就谈一个粮食配额，就谈一个就是说，我们就是固定要每年要从其他粮食生产国家进口多少粮食，对吧？那你台湾就是得忍受，你就是得往观光产业去发展，但是我们有一个配套措施，对吧？一直到最近几年，这些农业团也才有提出来，就是说，我们如何去做用产地标章啊，或者用一些特殊的一些环境或者品质的法规，去把我们的那个什么白米的价格去垫高，然后告诉大家说为什么今天会比较贵，然后去改变大家饮食习惯，才有效去对抗这种自由贸易带来的冲击。那其实当时你看这个过多少年？10几年，那10几年来都没有新的能力进去台湾农业里面。这就是我们今天遇到的困境。我们谈自由的时候，没有去谈自主。今天为什么我们一开始在讲自主摄取能力？今天你有自由，只是说我有自由卖过去，你要不摘掉啊？你有那个管道，但是你没有那个能力去卖，那这个自由我觉得是没有意义的。所以今天那个辉泰他为什么会在文章里面提到就是说，我那时候读英文的时候，这个还蛮感动，就是说，他讲到是说，你今天讲了那么多独立和自由，可是你却没有能力做到，那今天这个独立自由对你来讲什么意义？对吧？你总有一天你还是会被英国所控制。然后今天他被批评说，你就是走自由贸易，你就是想对世界开放，你就想出卖国内的产业的时候，对啊，其实大家没有看到是背后是他有规划一套产业政策，而这套产业政策很酷的是说，不论是未来的爱尔兰政府是亲英派或是亲欧派的政治领袖，都还是 follow 这套政策原则。所以今天我们看到爱尔兰，他真的解决他过去200年的经济问题的时候，就没有去看，就要去回过头来说，他到底在自由贸易这里面，他做了多少的配套，对吧？这是我的一点想法。有解决到你问题吗？没关系，那我等一下会留一些时间给大家讨论的，对吧？啊，那接下来我想要谈一个案例是就是爱沙尼亚，对吧？那其实各位不知道爱沙尼亚，大家对它有没有什么印象？波罗的海三小国，对，波罗的海三小国，就是地理课冒出来，就是这3小国，然后台下人都傻小。对，然后其实爱尔兰人，不是爱沙尼亚，第一个你记他的国旗，他的国旗很有趣，蓝黑白，曾经没有看过这种国旗那么阴郁，对吧？蓝色、黑色、白色，这超级阴郁的，对吧？其实我觉得这就是代表说爱沙尼亚它过去整个历史上的一些忧愁。然后他把他几百年历史的忧愁幻化成是一个他未来要走政治独立的动机，对吧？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是说，爱沙尼亚他过去的一个地图
它上面是芬兰，然后左边是俄罗斯，它左边是俄罗斯，右边是俄罗斯，左边是德国，它是夹在，然后下面是所谓的就是说波兰，它只是夹在4个大国中间，它是一个小国。到今日，爱沙尼亚的人口也才差不多在140万左右而已，它真的是一个非常小的国家。然后历史上的话，它不是，要么是被十字军占领，要么是被沙皇占领，要么是被德国人占领。所以说，变成说爱沙尼亚它是一个非常忧愁的国家。它这个民族，它的民族的来源是来自于亚洲的游牧民族，对，它的民族的根源跟芬兰人很像。可是，在过去在西元9世纪的时候，它被维京人侵略，对吧？不知道之前有没有看到有部英剧叫做那个什么《维京传奇》，他讲的是说哦，维京人原来是往东边侵略，然后发现东边没什么人可以侵略，因为大家都跟他一样穷，对吧？所以后来维京人就往西方侵略，到了英国，到了法国，他抢了一大批这样子，对吧？那这一句演的很好，是说，或者他讲东方讲哪边，他讲波罗的海那几个国家，然后就发现说维京人其实很早就到波罗的海过了，然后其实发现说那当地人是跟他一样穷的，对吧？那其实变成说爱沙尼亚它长期以来处于一个就是说它是一直处于一个农业的状态，而且是不断的被殖民的状态，所以一直到它的独立一直是到第1次世界大战以后，1929年才正式宣布独立，对吧？而且它的独立很好玩，它的独立是德国人帮它的，对吧？因为原来在1次世界大战之前，它被俄国人吃掉，对吧？然后后来当地的德国领主，然后跟当地的爱沙尼亚耶尔人，然后引入德国的佣兵，去把俄国人赶走。到1929年，他就建立了自己的国家，对吧？然后当时爱沙尼亚是非常的开心这样子，所以1918吗？1918一战刚结束，宣告独立。哦，宣告独立，哦，谢谢。然后马上被洗脸这样。但其实爱沙尼亚到二战的时候，它其实变成是一个希特勒和史达林之间的一个折冲地，对吧？那其实我们会发现说，它的历史是非常痛苦的，它不断的在不同的强权之间转换，对吧？所以说爱沙尼亚人他们的一个传统是歌唱，对吧？那因为第一个很少人懂爱沙尼亚语，对吧？再来是大部分的侵略者不会想去管爱沙尼亚语怎么讲这样子，所以他们之间革命的语言是用歌唱来进行这样子，所以我们称为这叫歌唱革命。到现在，爱沙尼亚在它独立的那一天，还会举办这种歌唱大赛，就是在体育馆，然后里面很多人穿传统服装，一起唱一些他的民歌，有点像我们这边民歌嘉年华。只是我们这边民歌嘉年华唱的是什么大草原啊、天山下啊，他们唱的是爱沙尼亚的历史，爱沙尼亚过去一些悲惨的历史，对啊。那其实当时他们革命党人也是透过这种歌唱的方式去传导彼此的一些战略、彼此的一些革命的事情，这样子，对啊。那其实爱沙尼亚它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在于说，他其实一直以来都觉得自己是西方国家，可是偏偏他旁边就是俄国，对，所以在史达林统治的时代，爱沙尼亚被迫是要求是说，第一个你要出口木头，第二个你要出口你的一些磷矿，因为爱沙尼亚的地质属于比较古老的地质，所以它的一些矿产是非常丰富的，种类非常丰富。所以变成说，爱沙尼亚在整个苏联加盟国的一个时代，它只是一个资源出口国，它国内的经济是非常的不能说萧条啊，因为你说苏联那个时代，你不能讲很萧条，就是说大家都用配给的，就是还活得下去就对了，对吧？那事实上，一直到1989年的时候，其实我们看到说，其实那个时候苏联差不多要垮台了，然后戈巴契夫宣布说，我不能再继续这样走这种封闭的经济，我要走开放经济，对吧？那其实这个时候，爱沙尼亚共产党就是第一个，他就跟苏共这边闹翻了，就说你们苏联那套已经没用了，那我这边要赶快往西方这个体系去走了。他已经成立银行法，然后那时候苏共和爱共之间还吵得非常凶这样子，对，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是说，其实爱沙尼亚它在苏联垮台前夕，它就已经有些经济独立的动机了，但是真正让它经济想要独立的时候，反而是在它政治独立之后，对吧？1991年爱沙尼亚独立以后，然后这个时候刚好就是我们讲的叫做苏东坡，苏联垮台，然后东欧各国独立，然后这个我们航天都叫做第三波的民主化，这叫苏东坡。然后苏东坡的时代的时候，其实这时候经济他们就是用了一种疗法，叫做震荡疗法。以前我都是共产时代，集体农场制，然后资源全部上缴到苏联老大哥，然后苏联老大再分配说你拿多少面包，你拿多少车子这样子，对，它是一个很没有效率的国际体系。
那今天你一旦要垮台以后，你怎么样去恢复，怎样去维持这个国家？很多国家就失败了。所以那个时候很多东欧国家，它经济是一落千丈，而且通膨非常高。原因在于说，以前是没有用物价再去看东西的，就是我分配给多少就消耗多少。那今天一旦说你原来的这些产品都还是用卢布做消费，俄国卢布做消费，可是这些产品的供应量，你生活用的供应量根本就不够。比如说你的鞋子、你的车子，根本供应量就不够。那其实大家就会说，那我花多一点钱去抢这些资源，对。然后就因为每个国家每个东欧国家都想要做这样的事，所以引起了货币危机，叫卢布危机。就是第一个，俄国卢布根本不够用；第二个，物价高涨，你有钱你买不到东西，所以很多国家的经济在那个时候就垮掉了。所以这个成为很多我们现在所谓的一个左派经济学家在批评，就是说你就是快速的经济自由化就会造成问题。那其实爱沙尼亚他也遇到了卢布危机，可爱沙尼亚真的是非常厉害。爱沙尼亚人，我觉得他在历史上他是一个就是说想法非常悲观，但是他想法非常悲观的一个民族。但是他在做一些计划的时候是非常正面的，非常正向的，就是不成功变成的那种态度。爱沙尼亚那个时候就是率先宣布说，既然卢布不能用，我成立自己的货币，对吧？那这货币叫做爱沙尼亚克朗，对吧？可能在10年前还有在市场上流通，这个非常强势的一个货币。原因就是爱沙尼亚人他认为说，尽量我要走入西方，我就所有经济体制我全部都要调好。所以爱沙尼亚人做几件事，把他的经济体制调好。第一个就是说我发行自己的货币，所以这个货币是跟德国马克挂钩。德国马克是很稳定的货币，因为德国是个大制造业国家，然后它的出口非常稳定，所以说我的币值就是跟德国马克挂钩。你德国马克1块等于我这边8块，对吧？那变成说我货币就稳定了，不会像卢布这样，俄国卢布跳来跳去，因为你要用多少钱，全世界都要用东欧国家都要用卢布，但是实际上卢布发行量根本就不够，所以卢布的价值是你根本就没办法去做一个估算的。再来是他做的转型正义，以前俄国共产党、苏联共产党在爱沙尼亚设立的这些什么大型的工厂啊，如果说只要我评估说它民营化也可以获利的，你就给我民营化，对啊，而且你民营化我连国家股权都卖掉都没有关系，卖给外资都没有关系，你就是民营化，因为你是苏联共产党留下来的东西，对啊。然后第二个是，如果说我评估说，像有些工厂是做那种什么石化业的，然后它原来用意是要供应西伯利亚当地的一些石化的需求的，但未来我不跟俄国做贸易啦，那你这些工厂就是没有效率的工厂，我没有必要留住你这些国民企业，那我就把它卖掉，就清算，全部清算完，对啊。然后甚至他们做一个更绝是说，他们请历史学家做调查，对吧？只要你是在1918到1929之间的产业，然后这些产业因为你被苏联侵略以后而失去的这些产业，你都可以争取，你的后代子孙可以争取要回这些产业，有点像是说我们台湾的日产，对吧？这些日产照理说应该是归还给台湾这个政府这样子，但事实上虽然它落入很多国民党的一些比如说廉价的手中这样子，所以为什么有人3岁自耕农？那其实很多时候是因为日产太多我塞不下，我只好分给一些对跟国民党长期以来关系好的人这样子。对，那其实爱沙尼亚它在独立以后就马上解决这样的事情了，对吧？那其实就是说，你只要